然后 V 跟 Tato 跟我三个人在那边战术画来画去，哎，如果 Ventures 真的如我说的打到一个小时，因为遗迹而输，那就没办法，就是因为那五分。谁有黄金跟石头？小 V 有一定赢，小 V 有一定赢，但是小 V 没有拿到的话 ，Tato 有机会逆转。土耳其打伊索，这个 Tato 会存龙，他应该会存龙，可是要小心土耳其打套路。好的，各位观众朋友，紧接着是我们台湾时间的7月2号晚上的11:05，我们今天的冠军战第三盘，土耳其对上伊索比亚。小 V 居然有有土耳其可以玩，其实伊索比亚是一个不差的 pick， 打土耳其呢也算是能打的，但是比较大的问题点是，首先遗迹争夺战，伊索比亚有重装长枪兵免费升级，他当然他当然是可以去用重装长枪兵去抢遗迹，但是土耳其是免费轻骑兵升级。然后操作有的话，中装长兵还是会被圣女烧走。那小 V 如果是打遗迹争夺战的话，伊索比亚应该是没有机会抢。那伊索比亚他投这里的心理可能要什么什么什么纯龙3 TC 什么的。可是他如果是纯龙3 TC 对上小 V 打保兵的话，这个是旧版的火枪兵是8点远程，那又不太能纯龙，所以他投这一盘呢。我想应该是，我先大胆预测好了，应该是23村就升级城堡时代，然后根据 Ventures 升级的分数时间来判断 Ventures 打什么啊。如果配置是升级哦，像保兵国哦，他就要做提防。他如果是打遗迹争夺战，比如说26村升级上来的，那阿头就纯了。哦，弃遗迹，哦，应该是这样的，应该是这样子，哦，如果全部都给我讲对的话，你们不要觉得我太可怕，因为今天开启最高规格，哦，把我的最专业稍微跟你们讲讲，好吧？但是我觉得小 V 应该是不太想要去挖石头，他很久没有打保兵开局了。其他选手会打保兵开局的，比如说像西头哥土耳其，他就很爱打保兵开局。然后还有像是 Valas 也会打保兵开局的，但是 Winchester 我感觉应该才是正常开26村开，这一盘其实套路还蛮重要的，有啦，他在会员群有偶像包袱啦。以前人比较少的时候，鬼话很多啊。现在鬼话也是有，但是没有以前那么扯。啊，主播晚安，各位大大晚上好。谢谢树里无忌老师的300块的赞助，感谢你。今天的讯息我有读了，我有跟。管理群讨论讨论，有一个很好的方案，我们来改善一下 DC。谢谢树里老师，谢谢你。好，小 V 还是挖了，小 V 还是挖了。对上后期有几兵加强弩兵的阵容，他。土耳其没有垃圾海，最终是打保兵。好，可以，那就是没有按照他常常在打的26村开局。阿卡泽晚安，阿卡泽晚安。
这一盘很紧张哦。阿头这里也直接挖石头了，那这样子变成是有可能是拼地块，或者是说双城堡压。阿头这里是直接预判用猜的用赌的。通常比如说伊索比亚这里比较不好的点是，你如果是先挖石头，像那个小 V 昨天的葡萄牙，有一场葡萄牙他先是谁啊，是先挖石头然后去开 TC， 就是先看对手没有打保兵，先挖石头防一波，如果没有的话再改成 TC。 卡头的意思是先挖石头，万一来了插保然后开 TC， 如果没来开 TC。 OK， 小象邦邦谢谢你加入会员，你们等我一下，我暂离三分钟，很快。好，谢谢小象帮忙的加入会员，感谢你。哦，那个我们的会员群在 YouTube 的社群里面哦，欢迎您加入，欢迎您加入，谢谢你。加个会员，离开三分钟。没有啦，我现在家里没有人啦。哦，等一下啦。好，先讲比赛。阿托很贱，不是小 V 很贱。石头挖一挖，挖一挖，挖一挖，挖一挖。先开三 TC， 然后还留一些石头，这个是塔头的部分。先三 TC 一个宝做防守，小 V 宝是盖在里面，然后呢，没有给人家看到。但是我觉得这里不用演了，为什么不用演？很简单哦，因为塔头已经先入为主，已经是就是把你判断成你不会去抢遗迹了，你也不会开三 TC， 因为我后期有叉叉跟强弩相对可能会好一点。在这种冠军战里面，如果你要打你一般的那种就是26村 IG 的话，我应该相对也还是会有一些优势啊，在后期。不过也不好说，因为土耳其火炮是12加2。哦，其实打到后期土耳其也未必输，但是这场打火枪兵了，那就看一下咯。我觉得 Tablo 这里还算是配置上守的蛮好的， 3TC 纯农之余有挖石头，还是有提防这个小 V 打保兵，结果他还真的打了。那现在真的打了之后，等一下差不多时间就开城堡再加，然后后面哇，主金是在后面啊。哇，那这样子 Ventures 的他要炸弹超人吗？他要炸弹超人吗？维尼，你觉得第一场要怎么样？哦哦哦，等一下再复盘那个，等一下再复盘那个。这一盘现在很关键，这一盘很关键。小 V 他这边选择是投石车加一个修道院拿五颗遗迹，那基本上他这个打法在2022年也有用过。差不多就是拿五颗遗迹一样啦，就是单 TC 两个宝直接推。他这个应该不会是打地块，就是想办法进去蹦的那一种流程。现在 Tato 已经提前做十强防守了，像那一天 Viper 有复盘，他也说他自己的防守做得太晚。Tato 在这个防守上面，严格说作为 Viper 粉，但我必须承认 Tato 确实比 Viper 做得更好。我觉得这个关跟那个练习量还有打比赛的那些准备心态有差。真的有差。现在这边右边房子，左边石墙，然后最好是上两层，不要只有一层。像这边等一下再上一层是最好的，因为现在那个套路很阴险啊，投石车加炸弹超人蹦进来，你一层可能是会不够的哦，小心一点。
现在这边 Winchester 单 TC 一样挖石头，我、哦、靠腰真的是打双宝，然后要直接进去的那一种。伊索比亚现在三 TC 争取到很多的时间在爆经济，然后 Winchester 是先开一个 TC， 然后把城堡拉长。OK， 那这边又稍微又改了，原本看起来是一个单 TC 打双宝，然后进去一波。那现在是还帮自己买一道保险，万一真的打不进去，我后面还有一些经济，只是现在开始追而已。我觉得小 V 这边也是蛮 respect 他头后续的防守，这边会去开 TC， 主要也是不想要让自己就是 100% all in， 如果 100% all in 的话，就等于说哇我没打进去我就 GG 啦，我万一他后面有这工兵什么的，我被他秀掉我就 GG 了，所以他还是有帮自己买一道保险、哦、不是 100% all in 在打，这边也是蛮值得我们一般玩家学习的。那小 V 现在有三颗遗迹、四颗遗迹、五颗遗迹，五颗遗迹拿到之后，假设没推进去，后面买一道保险就是又回到后期对决，只是他头会变成是进攻方，土耳其这里是防守方，那村民数的话当然是伊索比亚会占优，所以等一下假设没打进去守的人就是 Winchester，那手的话又要变成到土耳其要打12+2的最远火炮去做防守、哦、会变成是这样的走向，所以这一盘需要很仔细去讲解，两边都转来转去的。好，那现在土耳其火枪兵盖在这边，那个投石车来得及出吗？他头如果拉村民上来修的话应该也修不了，看起来这个 BK 是来不及的。他头点地王，但是他很急着要推宝，但是这里小 V 他很贱，我跟你们讲他这里又很贱，两边都是玩套路的，竞技场套路对决不是讲假的。来，我先分析一下他头这里的心理，他第一波有猜对，但是他第二波没有猜对。首先小 V 把原本2022年他有一场打 Varus 打保兵的流程，双保压上去的这个流程，第一个保盖在家，第二个保盖在人家脸上，然后直接打帝王，他把它改良掉了。那 Tato 呢，如果对比上次小 V 打土耳其，如果他还有看还有印象的话，小 V 确实是会来查保的，但是现在 Tato 没有视野，他不知道第二个保在哪，也没有射箭，所以代表说已经是开在家里了。那帝王上来的话，他没有办法去速推原本按照流程小 V 的第二个宝在家里门口，所以我觉得现在目前节奏呢土耳其比较好，然后后续回农呢打对了，以上帝视角来看可能是打对的。那这个帝王上来点不到前置宝，只能出三级射强弩兵，那土耳其这边没假设 三级射强弩真的给他头夹住之后，那也没有关系，反正后面有五颗遗迹，记得往后搬，然后看后面是三 TC 在浓了，然后点出金冠火炮，哦，反打一波，应该是小 V 这一场的目前流程。好，那现在这里74/57 ，Winchester 这里火枪兵非常大量，然后点地王压在这边给一波压力，然后这边盖了很多的射箭场，应该是二级射加上化学。现在 Winchester 确实是三 TC， 然后在这里做一个防守堡，他的决胜点就是这一坨只是摆在这边拖延你的，如果你解掉我这一波那就解掉没关系，反正我后面已经有五颗一加上两个防守堡，等一下把金冠火炮点起来强弩兵就没有用了，然后以现在伊索比亚他这一队前锋部队打压到的经济量，弯刀是不可能出来的，其他兵种是不可能出来的情况下，等一下就是12+2火炮直上收割。小 V 跟 Tato 跟我三个人在那边战术画来画去、欸，哎，是不是啊？聊天室，塔痛塔痛出来讲一下塔痛。如果觉得对方比你早上帝王城堡，最好不要盖太外面。哦，塔痛说话了。塔痛说话那个语气让我感觉他账号被盗，哎，有没有人可以关心一下痛哥现在人身安全？这是痛哥？痛哥吗？
这么这痛哥？他、啊、怎么今天没有说什么？小 V 影我觉得还好啊，土耳其本来就是明显屌压啦，然后这个有很强吗？这个塔头逆转也我看不出来这是什么逆转啊，就这种平常的事情。哎、欸，今天还没讲这些话哎、欸，他、啊、谁？我这不认识哎、欸，有点不认识。现在这边遗迹四颗在前面哦，有点看一下这个，等一下会不会被打掉哦？嗯，我觉得这个遗迹还是要加减往后搬呐、啊。小 V 这里加减要往后搬一下。嗯，我这里比较偏向于遗迹要往后搬。你既然家里都已经做防守，准备要打金冠那一套了嘛，那你这个遗迹我觉得还是要搬一下。好，现在出火枪加火炮，然后等一下有钱就点金冠。卡头这边都是强弩兵，转几兵。好，小 V 的修道院如果这样子被打掉，然后被遗迹拿走的话，这样我就很不 OK 了哦。这个是可以掉的东西吗？嗯，这边三级射上来，有化学，打家后面有火炮，这里土耳其三级防，现在节奏是82村打96，他头掉了 TC 之后，他又开回来，现在转几兵。他转骑兵也很正常，因为土耳其有匈牙利轻骑兵免费的，即使现在小 V 没有出，但是还是要防一下。后期阵容就是靠这个金冠12+2去做输出，但是前提是这四颗遗迹不能掉。土耳其没黄金跟大便一样，只剩下肉马啊，肉马打得赢这个骑兵吗？打不赢吗？除非你多线杀到，所以这边我先扣个10分哦，黄色这里。以上帝视角看，应该要再更好。好，这边火炮出来 ，Vicious 现在不上精锐火枪兵了，应该就是直接上金冠，有钱先上金冠，因为在这个对局里面，两边都有火炮，两边都有金冠，很淫威的啊！这里直接点金冠。好，那现在就是比开车决胜负。这个金冠先冷一下，先退一下。谁叫你遗迹要在那边不拿？这个都不行，这个都不行。小 V 这个不行，你看你直接被拿走两颗，这不 OK 啊？那如果等一下，万一真的不小心打到一个小时没有钱了，那输的就是怪自己，因为小小的，我觉得可以做到的没做到，哦，就是输了那五分，顶上对决。好，现在卡头把两颗遗迹送回家，舒服的。先金冠的火炮上来，看一下小 V 这里怎么打。火枪兵跟火炮打强弩兵，强弩兵开个 X 阵型上来秀。2000位观众朋友们，感谢你们的支持，但是记得先点个赞好吗？等一下有空的时候，麻烦大家了，谢谢，谢谢各位，谢谢各位。压上来了吗？没有，进来了。哇，土耳其这里是不是要输啦？没遗迹，完了。现在这里 Venture 怎么办呢？
卡头也点的打得很稳扎稳打。那现在土耳其三颗遗迹现在还都是有黄金的，所以等一下看看能不能200匹冲锋一波，配合肉马，配合火枪，或是说就是直接大量火枪加火炮直接拼操作。可是 Tato 必须要有失误，没失误火枪加火炮固然很强，但是没有前排肉马去叨扰的话，有一点偏向在看他Tato 超神演出，你肉马没出马。像这一波的时候，如果是有肉马是更好，当然。我看看土耳其有没有办法。这里火炮没有修起来，强弩兵全死了，遗迹是3-2，原本是应该是全部都要自己的。好，现在精锐火枪兵上来咯，这一波应该是要土耳其要赢的哦，因为现在 Ventures 他有打的兵种是最强阵容的，有火炮12+2，有精锐火枪，这一波要赢。现在这边金冠换那个伊索比亚的机体要上来咯，所以这一波压回去 OK， 但是伊索未必输，因为这边金冠三级防上来他还有机会反转，所以小 V 看一下这一波打完之后怎么样再反压回去。嗯，目前土耳其转肉马 OK， 因为这里已经天花板了哦，火枪类的天花板了。那在竞技场的世界里，比赛局冠军战是没有出现过火炮塔，但是曾经呢有比赛局 MBL 土耳其有打过土耳其火炮塔哦，不过基本上今天应该是不会出现啦，今天是最顶的冠军战哦，要打到火炮那种奢华的哦，应该是不太可能哦。只是这边帮大家科普一下，因为通常哈、哦，以前我小时候哈、哦、玩土耳其基本上都会玩那个火炮塔，没有为什么，因为就是爽哦，因为那个射程就是爽。哦、我在想说应该会有人问，所以我先说，这样可以吗？这样有贴心吗？哦，不会打火炮塔，因为那石头留着打保推或什么的会比较好一点。来这边12+2的火炮上来之后对城堡做一波输出，现在伊索比亚的金冠扩散伤害弹射器也上来了，看一下这里，哇，小 V 的控兵也需要拉起来哦，现在对方也有金冠，现在塔头也有金冠，现在弯刀出来，但是这里城堡是最后一座，现在这一波看一下塔头怎么样打出来，他有战矛可以打，三级防也上来了，现在双方都是一个满机体12+1，哦，现在双方都满机体，但是 Ventures 后面已经开始在转肉马了。Tato 这边的话已经有几兵升级上来了，而且已经有二级防哦，所以他如果等一下还夹得住肉马进来的话，几兵也是可以马上出。不过目前现在 Ventures 比较难过的是，Tato 比较难过的是，刚那一波12+2加上精锐火枪兵的这一波，直接从进攻方变成守方，现在门口的金是挖不到的。哦，我们不要忘记。竞技场呢没有什么大量资源，那他在有只有两颗遗迹的情况下，当然他要有火炮操作能上来，但是要有黄金啊，先决条件要有经济才有军事。现在弯刀从右边出去，要打一个多线，看一下能不能刮到这个 Ventures。那这一波出去呢，他最大的原因就是希望这个阵地战土耳其把兵拉回去，但是小 V 绝对不会拉，因为他现在要决胜，不会想要拖很久的。然后这边弯刀刮。这边用那个肉马去收就好，这用肉马去收就好。正面火枪兵跟火炮还是要想办法控好。这边火炮先掉一台了。现在 Ventures 的控兵前线不 OK， Tato 都还有机会，双方只有差200分。这一盘两边都打到很顶的格局了。虽然小 V 刚被我扣了5分还10分，就那个遗迹可以做得更好，不然现在 Tato 是完全没有遗迹的，好像只有一颗嘛，哦。炮有没有打到啊？往后啦！啊啊啊 ！OK OK， 可以了。但是现在还没有推进去哦，双方只有差200分哦，两边的金冠都很猛的哦，
这一门目前还不好说操作，操作局了，现在操作局了，打到操作局了。现在我没有我讲解的地方了，我现在没有我讲解的地方了，我看比赛就可以了。现在这边142川打121，那第三盘土耳其打伊索比亚，目前战况出现的白热化，分数非常的接近。那么现在匈牙利轻骑兵上来之后，伊索比亚也有几兵，所以也能打。那比较亏的可能会是伊索的优势在于垃圾兵，含金量比较少，比较不消耗经济。土耳其呢消耗经济，但是优势还是在于那个12+2火炮，只要小 V 的火炮超神哦，控兵就是出神入化的话，阿头这里输面还是会高一点点啦，正常来说，正常来说。但是我觉得这个火炮现在是决定胜负的东西。这里几兵上来，火枪喷，火炮正往后拉，小 V 现在只要火炮好好的把对手的火炮塔头这里消耗掉，塔头自然门口金挖不到，他就输了。分数咬得非常紧，分数咬得非常紧。现在 Ventus 也没有急攻，他现在慢慢的把这个重要的资源都全部卡死，然后尽可能的让伊索比亚挖不到金。这里的金挖完之后，他就没有金了，塔头就没有金了。哦，双方稍微休战一波。哦，稍微休战一波，哦，整兵一下，等一下来看一下后续怎么样做进攻。哦，这一场真的很精彩哦。哇，这个炮真的很远啊！哇，这个炮真的很远，很烦啊。那边一坨拉古的肉酱，再密集一点，塔头会很舒服。这个树林，只是说真的还蛮卡的。对塔头来说，你们有发现吗？这个塔头他家里门口有一个树啊，然后他整坨垃圾兵卡在那里，直接被火枪蹦，很不舒服啊。两边都有火炮，但是距离最远的在高手局里面还是有一些优势。来炮炮炮炮炮，五五，哇靠，还没中，胖胖胖胖胖。哇，打炮一波，开始玩起来了。金冠打金冠，塔头两只炮还没死。哇，塔头你的炮很猛哎，塔头你的炮很猛哎。哇，两个，哇两个那个炮，哇两个那个炮，哇但是有人要直接强行切入了。哇，不打炮了，不打炮了。哇，不打炮，硬来了，硬来了。哇，这边由土耳其黄色玩家主动开。发起了进攻，直接切进去。后面精锐火枪兵直接蹦这个几兵，同时这个火炮也要控制德仪。现在是一个操作局，三种兵种在操。这边一个亏过，还要做防守，但是有漏洞帝国吗？漏洞帝国这边 Tato， 哇 ，masterpiece， Tato 这里 masterpiece 一波，哇 ，Tato， 干你是鬼！但是土耳其后面火炮阵很猛，这里哇死了。这边塔头还有很多黄金，但是这里快挖完了，门口的金挖不到。现在村民假装是几兵冲上来，你是谁？你是塔痛吗？你是塔痛吗？想帮痛哥想帮塔头打比赛吗？哇，这边有一点塔头有点操作上已经开始乱掉了。这边火炮再出来，这边火炮，哇又死去。哇，这里快没有黄金的人是伊索比亚还是土耳其？土耳其这边外面的黄金应该也都挖光干了。我、哦、后面还有哇，那这边挖完之前要收割啊，挖完之前收割啊。这边垃圾兵强力的挤上来，如果 Ventures 真的如果说的打到一个小时，因为遗迹而输，那就没办法，就是因为那五分，就是因为那五分呐、啊，就是因为那五分呐、啊。现在这个伊索比亚三级射三级防上来强吃精锐火枪兵，虽然垃圾兵死了很多，但是火枪是黄金部队。现在他头要小心，小 V 他用肉麻进去杀，因为一旦土耳其没有黄金，他自己一定会急，多多少少就会想用肉麻进去杀，所以他头的专注力还是要拉回来。相反的，如果他头能拿到这块金，我觉得他会逆转，有机会的。
这个金如果都是伊索比亚，等一下能挖把这个宝推掉，那我就不知道了。小 V， 如果你输到那个遗迹，那我就不知道了，因为在我的视角里，那一个必须收拾你的。打冠军战是不能客气的，一分一秒，分秒必争。哦，你不只是吃他的面、肉、汤，连他的那个葱花都要全部都打包带走的，汤汁也是要喝干的那一种的，甚至钱呢也是他付的那一种。要就要最极致，要就要最极致，有没有？中秋节约烤肉，兄弟啊找我啊，结果兄弟我先走了，吃喝拉撒睡全部算你的，这种的最极致的那一种，现在要争夺最极致哦，不极致不行。现在这边肉马进来咯，哦，再提醒一次哦，这个肉马进来有可能小 V 等一下会哪个地方突然杀进来，说不定。现在这里火枪兵想办法，如果再压不进去的话，这个金如果是变成他头的话，他真是有机会吃出来的。欧奇那个垃圾兵很恶心，其实他头这里还是有机会的，虽然分数比较低。那现在土耳其他是快挖完金了，哇，他快没金了，要没有金了，遗迹三对二，现在剩这里的石头跟黄金。谁有黄金跟石头？小 V 有一定赢，小 V 有一定赢，但是小 V 没有拿到的话，他头有机会逆转。现在这个金，在这个底池里面 all in 了两边，谁能赢？这块金很重要，纯的哦，纯的哦，全新的哦，一张白纸哦，哦。18岁哦，香的啊，不能这样讲了，不能这样讲。今天应该要正经一点，但不正经，对不对？但是正经又不太像我哦。正经有不错吗？你们觉得？正常讲解也不错吗？有吗？你们觉得？还是已经在佩服我了？可以切换很多种转播模式。哎，小 V 现在要开始打这里啦。那刚刚就已经说了嘛，因为他正面被垃圾兵，一定是不想一直被鲁小的、啊。他自己是黄金兵嘛，他有的是肉马嘛，他就要跑给骑兵追嘛，想办法开一个洞进去杀人家村民的那一种嘛。现在他头在右边有大冲车，想要骑兵加冲车打一波，因为火枪兵在左边，他头也有一些动作嘛。哦，他头也是有一些动作嘛。但是现在决胜负。你不要用火炮打到你城堡哦 ，Ventures 在这里盖一个堡，他要在这边，剑商直接来了，从化区收割一波平民老百姓死去，抢个屁呀、啊！妈的，直接砸2000万在这里的石头，直接嘣，黄金我的，石头我的，我不随便你的，你要打我其他地方随便，但我要你这个石头跟黄金。哇，现在 Ventures 直接压一个宝，哇，他头这盘好像要输了，这个冲车已经暴露出来了，小 V 这里有哨站啊，哇，这边霸气压制，冲车看光光，底牌看光光，他妈的拿着一个3跟4，假装是 buff 一波，以为是什么两张 S， 啊，没了，这里已经底牌已经露馅了，看起来是2-1土耳其的胜利。哇，两边这一盘都很强，除了那个遗迹我觉得小 V 必须拿到以外，其他呢我觉得尤其是第二波那个战术转变实在是太精彩了，这一盘真的很好看。哇，这边冲车缓缓的来，别演了，已经有人在等了，大冲车出来哦，骑兵戳，但没关系，反正你拿不到金都是垃圾兵。这边再盖一波，这边直接插到心脏地带去，这边用手掐着塔头的喉咙，这里18禁画面，不要想象，哇，很可怕，这里哇杀人诛心啊，这个直接插到人家的主堡里面来啊，这个火枪兵在玩到一个游戏时间即将要一个小时，是我认为的分水岭之前，他直接强行切入，强行决战，在土耳其没有黄金之前直接要收割 ，end game 的那个 timing 也是真的到位。
你没有在那边像昨天 Valas 我很生气的点就是，你们还记得吗？昨天那个伊索那个伊波西米亚在有钱的时候在那边榴弹炮打炮一波不赶快推，玩到自己节奏掉了，对不对？当你要没有黄金，很我们土耳其是黄金兵，我们没有垃圾兵的，我们要该收割就收割，不要在那边像 Viper 一样嘻嘻哈哈。GG 2-1，哇，这盘实在是太好看了，2-1，恭喜小 V， 土耳其拿下关键的第三盘哦，这边又系列赛领先一盘。我们这边稍微休息两三分钟，休息一下，点赞时间，点赞时间，马上回来。